孩子呀，摇手的习惯我觉是改不了的，所以对于这个呀，我也不是很强求。我在网上呢给他买了一个玩具，我想着这个玩具没准能消耗他的这个体力，他精力不那么旺盛了，应该就不会那么想摇手了。徒手撕快递。大的电池。也不知道这管不管用呢。培培，你都是二哈了，你撕什么纸啊你？你是猫吗？哎呀，培培，你的电动小玩具马上就好了。我的天！哎呀，好亮啊！等会儿，等会儿，啊！吓我大跳！哎呦我的妈呀！吓死宝宝了！培培，你下手。OK， 原来这可以不套那个罩就开始玩。大培培，抓了吧！你这光看也不抓呀，脑袋摇得挺快。这是干什么的呢？你动啊！哎呀，它不动了。你看，猫的速度不是很快吗？还得证明你的时候到了，摁住它。哎。给你买这个都是想让你转移注意力，别摇手了。你倒是逮它呀，培培！你的表情，哎呀妈，转住了！抓它呀！你这手都带扣儿。我感觉这应该会有点用，等以后的时候就拿这逗它。你给急了，急眼了！妈呀，急眼了！哎呀，你给我出来！再换最后一个模式，最后一模式了，最后一个模式快的，就我家培培这手速，哎，这个笨的呀！目标不是很明显，我给它套一个，套个小布条。看你的了啊，培培！培培，你这智商，哎，你这手速，哎，都不行。恼羞成怒。妈呀，脑子反应不过来，我的天哪！哎，行了，哼，抓准时机。抓他呀！哎呀，笨死你，培培！哎，你这个大笨蛋！感觉这东西吧，其实还是挺有用的，逗猫玩足够了。可以消耗它精力，让它不至于把注意力都在我的身上。还有就是，其实这个也可以
在白天的时候多让猫玩一下，这样的话呢，白天它不睡觉，晚上就不会吵人睡觉了。